今天我们不拆大疆，也不修大疆，我们今天拆什么？就是我手上这一台影石的影灵 A1 影灵的汉飞套餐，其他的配件呢，相信兄弟们已经在网上看过了它的详细解说以及使用的评测，飞机的性能，相信这些大家已经在网上看过了。那我作为一个维修师傅，我要做的就是将它解剖。今天我们主要就是拆飞机，临终之前最后一次看到这个世界了，让它再看一次。开机。它这个开机音乐呢，跟它的运动相机的开机音乐是一样的，现在是 OK 的，没有任何问题。现在关机。既然都是无人机，当然是先拆桨叶，分正反桨的啊。这个动力电机嘛，大疆的迷你3 Pro 跟迷你4 Pro 很像啊，也是2根柱子，然后这样的桨叶也是拧螺丝的。这个桨叶带有这个凸起的，这个是反桨。没有带凸起的是正桨，桨叶全部拆完了。机臂也有一个很不明显的，这个有一个对轻微的凸起啊，它对应的就是反桨啊。另外一个机臂没有凸起的，这个对应的就是正桨，这样去分辨啊，跟大疆差不多啊。这个机器是从来没拆过，也不知道怎么拆，所以现在我见到螺丝就先拆。T 式螺丝啊，吸不起来，这是钢螺丝。打开起落架，下面有2个螺丝，这个起落架哎，轻松拿下来啊。这一侧有1颗螺丝，直接用十字螺丝刀拆。这个我一转动，它里面的马达就跟着转动了。我这个螺丝先不拆啊。电池仓这里有1颗螺丝，我拆它这个2侧的盖子底下也有螺丝。OK， 拆开了啊，卡扣结构，另外一边也拆开。好 ，OK， 2侧一共4颗螺丝，从底部开始拆也行，底部感觉比较容易。先把能拆开的地方先拆了，对，底部感觉比较容易。底壳拆开之后，看到连着一条排线，应该这一块没拆错的话，底下就是核心板、散热片加散热风扇，感觉这个做工还挺精致的。首先我们把这个排线呢，先给它取下来，这上面有很多螺丝，锁住排线的就是这一颗螺丝。铁盖子啊，我们把这个铁盖子拿下来啊，这个铁盖子它压着3根排线，我们只需要把这一根取下来。可以看到啊，底壳的下面这一边就是我刚刚没打算再往下拆的一个起落架的一个电机啊，这边呢就是跟大疆差不多的啊，下视觉啊加下视红外感应，还有一个补光灯啊，都在这块上面，全部拆掉啊。看到有 UV 胶啊，把 UV 胶先除掉，温度150，风速70多啊，都可以。挑起这个排线。边拉边吹吧，我怕这个塑料壳变形，因为感觉它挺软挺薄的，我怕它吹一会儿就会变形啊。然后再给它拿起来，它是一个联动结构，你看我用手转动的话，它里面也跟着转动，就要必须把这2侧的螺丝拆掉了啊。能拿下来的不？现在把剩余全部螺丝拆下来，拿起来啊。这是一个小电机，里面有齿轮组带动这个起落架的升降。UV 胶的地方啊，这边还有2个螺丝，应该不用拆，看一下能不能拿起来。对，果然不出我所料啊，不用拆。下视觉加下视红外感应的一个组件，这个就拆到这里啊。If your drone breaks down and you want to repair it or replace parts yourself, enter the website address jangyao.com into your browser to enter the store. Mail repair and spare parts for the full range of drones are here. Enter the discount code JANGYAO at checkout for a hidden bonus. 看一下还有什么，还有2个机尾灯加下视补光灯，这个就不用拆了啊，这个没啥好拆的啊。核心板这里呢有2颗螺丝，这里有 UV 胶固定。2组机臂线先用镊子给它夹出来啊。
两侧各有一根天线，用 UV 胶粘在这个散热板的两边，看样子应该是要除掉的。跟这根白色，一根黑色，一根白色。核心板上面觉有点紧。OK， 底下有散热硅脂粘着的，哎，紫色的散热硅脂，第一次见到啊。然后把这个风扇拿下来。OK， 见到 UV 胶就拆。看得到的 UV 胶都拆掉了啊，把所有的排线都拔下来。它是从这边走过来，看一下，整个核心板拿下来了。这核心板它真的跟大疆的长得很像哎，电源管理芯片啊，跟迷你3 Pro 跟迷你4 Pro 一样的。揭开屏蔽罩子看一下，它里面都是采用的什么芯片。这核心板拿到手里，做工啊还是可以的。屏蔽罩也打了 UV 胶，这真的是所有的屏蔽罩子都揭开啊。A few minutes later， 为了方便大家看清楚啊芯片的型号，我打算把上面的散热硅脂都弄干净啊。A few minutes later， 花了一点时间呢，把正反面的这个有芯片的地方全部的散热硅脂处理干净了啊。这一颗芯片呢，我查了一下它相关的资料啊，它是一个叫做地瓜机器人公司研发的一个芯片啊，国内的一家公司啊，是在深圳的24年才成立，专门研究这个 AI 半导体还有机器人这一块的芯片，是一个国产的，主要是负责运算的一个芯片，可以理解为它是一个 CPU。旁边这一个呢是它的内存颗粒啊，是大家熟悉的一个国产芯片，长芯存储啊2G 的内存颗粒，安霸图传芯片。这旁边是一个金士顿的，我看了一下啊，可能是这个应该是智库啊，协同这个安霸图传来工作的。这一颗呢是一个 N 字谱的 MCU， 大家知不知道在哪款飞机上面用的最多了？有没有兄弟能答得上来？给你们3秒钟时间了，1、2、3。这个 N 字谱的 MCU 在大疆的迷你1、迷你2、迷你3飞机核心板上面的处理器都是采用的这一款芯片。又看到了它啊，也是一个熟悉的身影。这一颗应该就是主 CPU 的智库，它是一颗江波龙旗下的，也是国产的芯片，类似于存储的芯片，应该是智库啊，我猜它是智库。然后这2个呢是美光的硬盘吧，这边是10G， 这边也是10G。加起来就是它内置的20G 啊，数字图传方案是采用的 V3， 官方宣称的是图传10公里，相当于大疆的 O3 图传的一个水准，觉得也已经很不错了。这一边的话呢，应该是一 WiFi 蓝牙的处理芯片，具体的参数我就没去查了，跟大疆的这种芯片布局啊非常相似，包括这个整个板体的设计，我觉得也很相似啊。现在装起来。接着往下拆，360度的这个镜头看能不能拆下来啊？还有 UV 胶啊，继续把 UV 胶先给拆了。拆开之后发现还是挺紧的，拆不下来，应该是还要继续拆。我看一下啊，上壳拆一拆看看啊。这边有根排线，我们先给它松一松啊，它粘着胶在这里，松一下。一根排线延伸到这里，我看一下上面有个小芯片，应该是指南针啊。这个上壳拆了很久啊，很难拆下来。怕我一用力，下一个大力出奇迹的人就是我自己啊。这里卡扣，从内部拆啊。2 hours later，这个上壳终于拆下来了，说实话，这个上壳真的很难拆，不是开玩笑啊，兄弟们。这边还有螺丝，这里还连着一根排线，不能硬拽啊，拽的话就断掉了。然后信号线。OK， 拆出来了啊。
这两颗呢，其实是前视觉避障，很多兄弟误以为这两个是摄像头，上下各一颗的，这个才是它的360度全景相机。它这个是没有云台的啊，它直接360度成像，不需要云台。先把 UV 胶先拆一下啊，应该比拆大疆的那个3轴的云台应该要简单多了啊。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吧。这个螺丝上的非常的紧，刚刚差点划牙了，所以我用力给它这样子拆出来吧。正常的拆还拆不出来，把两边的盖子挑起来吧。这就是一个减震的结构，看一下能不能拿出来啊？应该是对，能拿出来。哦，是这样子，一个盖子套住，前面还有呼吸灯呢，看到没有大家？啊。这两个就是视觉避障了。这上面连着的是，难道是控制呼吸灯的？看着也不像啊，先放一边去。下面这个排线连接的结构又是 UV 胶，小排线连接这个小板的啊，是装在这一侧啊。这样记就不会错了，跟运动相机上面的那个镜头应该是一样的啊。其中一颗已经拆下来了啊，拆成这样子就不继续再往下拆了，先这样子放一边。这边有排线锁住，打着 UV 胶，这就是它的两个360度成像的摄像头啊，360度观景。相当于直接把运动相机干到了那个无人机上面去了。然后还有没有要拆的？我看一下，这个嘛就是一个呼吸灯加2个避障，然后就是一个这样的架子啊。这个我觉得没啥好拆的了啊，这个就这样子吧。又是一个熟悉的配件啊 ，GPS 啊，几乎和大疆的一样的啊。直接把这个 GPS 拆下来啊。它这个减震直接连在中框上面的，所以我不拆中框那一边的减震。我拆 GPS 这一边的啊，然后这个排线是我提前在另外一侧拆好的，这个就是它的 GPS。这个排线这个末端有个小芯片，我猜它应该是有指南针的功能吧，要不然它好端端的它不会做一个这个小板在这个位置。这一块呢就肯定是它的电条板，我们先把所有看得到的 UV 胶啊先给它拆掉。A few minutes later， 把所有的 UV 胶都处理一下啊，排线挑开。这个就是电条板连接核心板的一个排线，把螺丝拆掉啊。感觉这个吸的温度比大疆用的吸的温度要低一些啊。把这个电条板拿下来啊，看一下它这个电条板，它这个芯片呢，采用的是智旋科技的一个控制芯片呢，是美国的一家公司，现在应该是属于那个国产的了。说这个用料啊，还是相当不错的。现在把它4个机臂先拆掉啊，这个线我已经提前把 UV 胶处理了啊，直接拿过来就可以了。OK， 拆下来之后，从反面啊给它顶过去。OK， 这是它的转轴啊，好，拿出来。这是左前机臂，把这个转轴也捅出来啊。另外一个转轴也出来了。后机臂的螺丝已经提前拆掉了，一样的顶过去就好了。顶过去，这边也是顶过去。OK， 4个机臂啊，全部拆下来了。发现一个有意思的事情啊，它4个转轴啊，全部都是一样的，
一模一样，前后转轴4个方向一模一样。要是大疆能够向他学习就好了，大疆还搞成不一样，前后转轴还分左右的啊，很多机型都是这样子，后转轴也是。中框了，全部都拆光了，全部拆完了啊！给大家说一下讲页：前视觉加呼吸灯，360度相机，4个 GB， 前视觉加摄像头盖，起落架马达，上壳、底壳加补光灯加后呼吸灯，中框，散热片加风扇，核心板、电条板、GPS。总结一下，今天拆完这个隐灵 A1 之后的一个感觉，站在我搞维修的角度啊，发现一个秘密：核心板啊，所有芯片都没打黑胶啊。对于我们维修佬来说啊，是个福音，没有黑胶，芯片随便拆装，整体做工还有芯片的布局都是跟大疆非常相似，算得上是业界顶级了啊，可以这样说，都是用的比较好的芯片，做工也非常好。飞机的话就可以算得上一台中规中矩的吧，该有的功能做工它都有了。看到我这个 VR 眼镜没有？大家觉得是不是很酷炫？想不想看我拆它？想的话打在屏幕上，只要点赞量超过1万，我马上拆。还有这个鸡腿控。视频制作不易，希望大家一键3连，感谢。